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李维京，欢迎收看本时段的新闻快讯。国务卿布林肯在约旦河西岸拉马拉会见巴勒斯坦自治政府主席阿巴斯，谈及巴人政府的行政改革。布林肯表示，区内多国已承诺协助加沙战后重建和治理，但前提是要有一条通往建立巴勒斯坦国的道路，而华府也支持。他又提到，约旦河西岸的动荡加剧，发生针对以色列人的恐怖袭击，针对巴人的暴力行为也激增。重申建立后的巴勒斯坦国必须与以色列和平安全的并存。阿巴斯就强调，巴勒斯坦国不能缺少加沙，绝不能让加沙以及西岸的巴人流离失所。他又呼吁召开国际会议，结束以色列对巴勒斯坦国土地的占领，为所有人带来和平与安全。有消息指，会上气氛紧张，充满争论。期间，阿巴斯要求布林肯向以方施压，要求解冻巴人政府资金，质疑他如果连这个能力都没有，如何实现和平以及巴人建国。布林肯随后就再次要求阿巴斯改革巴人政府。这次是以巴爆发新一轮冲突以来，布林肯第4度到访中东，预料他明日将转到埃及首都开罗，继续进行斡旋。新一波冬季风暴再度席卷美国，美国东北部沿海地区陆续发布飓风与洪灾警报，预计受影响人次高达3200万人。这股强大的水汽南下至美国东南部之后，便可能形成冬季龙卷风威胁，而美中地区则可能形成暴风雪天气。此波冬季风暴截止目前已导致受灾区域近100万家户出现停电情形，更直接造成美东地区交通瘫痪，促使各州政府宣布紧急状态。由于上一波风暴才刚于上周末结束，美国各地复原状况不佳，内陆地区的积雪尚未融化。本周全美又将要迎接25至100毫米降水量的大雨以及暴风。中西部12日、13日还会有大雪以及强风。北卡罗来纳州与南卡罗来纳州西部地区、维吉尼亚州北部及中部地区到纽约州南部、康州以及罗德岛州极可能出现暴洪。南部部分地区9日已经收到龙卷风警报，佛州有房屋屋顶被强风吹走，至少3人因恶劣天气死亡。美国与英国海军周二在红海南部大量拦截来自也门胡塞武装朝向国际海运路径海域发射的无人机与飞弹攻击，指这次是去年11月19日以来胡塞武装对红海航道发动的第26次袭击。胡塞武装周二在红海发动了迄今针对商船所进行的最大规模攻击。美国与盟国伙伴立即反制了胡塞武装的攻击行动。美军中央司令部表示，艾森豪威尔号航母和另外4艘美英驱逐舰参与拦截了18架无人机和发射了3枚导弹。目前有约50艘商船在遭受攻击的海域之内。胡塞武装发言人证实，他们的海军、导弹以及无人机部队星期二晚间采取联合军事行动，对支援以色列的美国军舰发动袭击，报复美军上月31日攻击胡塞武装人员，并警告会毫不犹豫地应对所有的威胁，并继续阻止同以色列有关联的船只在阿拉伯海和红海的航行，直到以方结束入侵加沙以及解除对巴人的围困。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没有预告的情况下，今天访问立陶宛首都维尔纽斯，并将在接下来几天访问拉脱维亚和爱沙尼亚。此次访问波罗的海3国是为了争取在俄乌战事中得到更多的支持。泽连斯基星期三上午抵达维尔纽斯，此前并没有公开宣布对波罗的海3国的访问行程。他当天在社媒平台 X 上贴文表示，爱沙尼亚、拉脱维亚和立陶宛是乌克兰可靠的朋友和有原则的伙伴，并表示自己稍后将前往塔林和里加。贴文还说到，安全、欧盟和北约一体化、电子战和无人机合作，以及进一步协调欧洲的支持等议题都已提上日程。
泽连斯基说，他将和立陶宛总统、总理以及国会议长举行会谈，同时也将会见乌克兰侨民。这次访问波罗的海是今年开年以来泽连斯基的首次正式出国访问。立陶宛是俄乌战争期间乌克兰的重要捐助国。目前，随着俄乌战事将近2年，基辅其他盟友开始对于提供基辅新援助犹豫不决。泽连斯基也已呼吁盟友继续提供军事援助。以上就是本时段的新闻快讯，更多资讯请关注华语电视。